为了营造民事优先的环境和优质品牌形象，市鸟用为了今天4月25日发表民事工业标章评鉴结果，共有52间合法的民事业者通过共同推动台南观光地区民事经营工业，在110年已经将工业推广的范围延伸到全台南。市鸟用为了表示，我们今天非常高兴来到这个民宿公约啊，民宿公约标章的一个评鉴啊，评鉴出50多家的这个好的民宿。因为这个民宿，坦白讲，在台南可以说是民宿全台湾的民宿最多的一个县市之一。那我们现在推动了，帮忙民宿来强化他们的竞争力，就是要用一个公约，用一个评鉴，这样子很多外地来的人，他才可以知道说，哪些民宿是好的，哪些民宿是那种日租型的，或是品质没有保障。尤其在疫情中间，大家对于饭店的这个品质比较的理解，不包括有一些星级的一个评鉴，但是民宿大家就不了解，怕会良莠不齐。所以说我们帮忙民宿业者建立这个评鉴制度，能够让外地的人，或是让来台南参访的人，现在越来越多人就有多元的选择，不管在星级饭店或者在民宿之间。但一般民宿来讲，民宿业者都是只有6个房间、8个房间的小型，所以说如何顾好品质，就变成说市府要帮忙消费者来把关。因此我们把这个评鉴制度做好，大家不管在防疫或是旅游服务品质方面就比较没烦恼。市长，那请教一下，台南市其实在市长上任之后，我们就率先全国第一个推动这个民宿公约。民宿公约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是希望能够让大家知道，光客来到我们台南旅游，其实他是可以跟我们的社区的好朋友们，大家可以融合在一起的。过去一直都有很多人觉得说啊，民宿它就是在社区里面，在我生活的旁边，好像会对我造成很大的困扰。所以呢，我们在108年，我们开始推动这个民宿公约之后，一路累积到现在，除了我们是做的最早，动作也最快之外，我们也是推动这个民宿公约，其实已经也到达了168家这样的一个家数，包含今天的新设的52家。那大家大概因为今天参与的民宿的伙伴们大概都知道我们民宿公约的内容，在这边也跟大家做个简单的补充，基本上它有几个重点。第一个，我们对环境要友善，对环境要友善。那怎么友善？我们不主动提供一次性的备品。那所谓一次备品是什么？就是所谓的那个用掉就丢的那个牙刷啦、牙膏啦，或者是这些什么梳子啦，一般我们在旅馆民宿都其实常会看到这种所谓的一次性的备品。那这种备品呢，其实相对来说对环境也是一个负担，它也会制造出垃圾。那第二个呢，我们对于这个社区环境上面呢，我们也不希望造成别人太大的负担，因为毕竟旅客对大家来讲它相对是陌生，对这个社区。那台南又是都会型民宿第一个拥有舒适型民宿的一个城市，而且也是做得最好的。目前第二个跟进的是嘉义市，但它的家数远远不及台南。台南目前在都市型的民宿，至少就有300-400家都是属于都市型的民宿。那大家可以想见，都是在邻里里面生活，小巷小弄里面，旅客跟我们生活在一起。当然这是最适合旅客体验在地文化的一种做法，但是呢，相对来讲也会对于我们的社区造成一点点困扰跟负担。怎么说呢？比如说过去就曾有民众来反映说，他停车的问题，包含说噪音的问题、喧哗的状况。那这个呢，我们就透过民宿公约的推动，我们希望能够邀请我们的民宿的主人，主理人，因为他有着跟我们同样的一个理念，我们一起来推动如何降低对环境的影响，如何不造成我们的左邻右舍的困扰，他的车子他要自主管理做好，然后我们的民宿的主理人，我们的伙伴，他也会事先跟他的客人告知，你的车你要来，你停哪边是最理想建议的一个状态。那请你要遵守我们的民宿公约，不要去干扰到周边的人，因为太喧哗造成社区的伙伴、社区的
这个住民他们觉得很困扰。那再来当然就是对环境永续的一个爱护，包含说像节能学水的一个推动，这个其实我们在旅馆工会的部分也透过我们理事长的一个努力之下，我们也很多业者哦也加入环保署的一个环境的一个绿色环保旅店，或者是甚至也拿到很多的奖项哦。这个在台南其实旅馆也做得相当好，那民宿呢其实也做得很好，在我们这几年的推动之下，我们的业者们他们也很愿意跟我们一起来携手合作。那大家也知道台南其实在这两年哦，我们的观光的一个数字哦一直都有相当好的一个表现哦。那我们也在这里哦也要特别感谢市长带领我们整个台南市府团队，在我们的这个防疫的工作上面给予外来的旅客最大的信心啊。当然也很感谢议会的支持哦，没有议会的支持，我们很多防疫的工作也没有办法在预算上面能够顺利来推动。那另外呢，其实我们也要特别感谢我们的民宿的伙伴哦，柯凯文理事长哦，我都会一直跟两位我们旅馆跟民宿的先进我们的理事长哦，我常常请教他们，哎，我们现在我们的这些从业的人员到底在我们的这疫苗施打上面的进度如何哦？因为这是保护自己也保护别人，这是国家统一的政策哦。我们在民宿的部分哦，跟各位报告，我们第三剂已经超过95%了哦，第三剂的一个施打，那两剂就更不用说了哦，基本上是已经是100%了。我相信疫苗的一个施打哦，特别是第三剂民宿也达到了将近95%哦。那个也代表着一个很重要的意义，就是我们也做好我们自己的健康管理，我们用最好的一个环境，最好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服务的一个水准，那同时我们也把防疫的这件事情也顾到，让大家来到台南可以有一个安心跟最安全的一个旅游的服务品质。那接下来我们还是很期待民宿跟旅馆跟着我们管理局，我们的观光产业跟着台南市政府一起大步迈进，也期许大家一起创造更好的一个所谓的营运的未来哦。那也祝福我们的民宿的伙伴们，旅馆的伙伴们，观光产业的伙伴们，大家在生意上欣欣向荣、平安。那也感谢今天在场的每一位，为我们的这个观光产业加油打气的每一位，谢谢你们的鼓励哦。那在这里也祝福大家阖家平安，万事如意，谢谢，谢谢。管理局长呢，郭振辉指出，自1905年起呢，管理局每每拜二的永华市政中心设有民宿豪华申请咨询窗口，多年来不断地辅导民宿合法，市府甲民宿文化协会一同推动公约，通过初次实地评鉴了呢。再由嘉南药理大学产理管理系的主任王辉雄进行第二次的实地评鉴。1908年到今仔日咧，共有116间业者通过。以上是台北网新闻网报道。